早呀，今天是芝士年糕条炒白菜和鸡蛋、番茄。昨天晚上各种打喷嚏和咳嗽，是不是啊？他说眼泪好烦人啊。对，还打了3个喷嚏。哦，刚刚还打了3个喷嚏，是的。昨天那个烤橘子不是很靠谱，现在给它蒸起来，慢慢蒸吧，因为知道它是寒然后着凉的。中医的方总是有点用，但是得坚持，慢慢来。对。Zemo 那鱼油给你放在旁边啊。Zemo 说他要烤橘子，还是得因地制宜。就是我们这里要明火还挺麻烦的，然后国内的话确实只要灶台一开，然后就会有明火出来烤一下。我们这儿还得把那个烧烤的炉子拿出来，又得点那个引火石，挺费劲的。我们直接用煮的，用蒸的比较方便。这个中国的烹饪方法还是很妙的，蒸和煮它能起到的功能是不一样的。有。It's cheese. 对 It does it. Yes. It does the last. Cheese. 但不是所有的 cheese 都能拉丝，有特定的种类的 cheese 才能拉丝。Pizza cheese. Pizza cheese 。那你知道那个 pizza cheese 它自己的名字吗？ I don't know. Pizza cheese. 马苏里拉奶酪 mozzarella。好啦，橘子蒸好啦，就是闻起来会有那种。是有那种药材味儿，然后带着一股橘子香，功能应该是一样的吧？因为我看也有人说为什么不把烤橘子拿来蒸什么的，然后那个人说麻烦，那我们这儿还是就是楼主说麻烦，我们这儿还是蒸橘子方便一点。锅完香喷喷。热乎乎，周末了，他把这个。Dragon 的每一个字母可以联想到哪些单词，并且写下。Zemo 把他这个作业任务做完了，花了蛮久时间的。词汇量不够或者联想能力不够，刚被我发现，居然还在故事书里找。跟爸爸玩一会儿球，放松眼睛。中午准备出去上舞蹈课，非法定节假日去，1周1次，每次3堂课，每堂课3磅30分钟。爆米花砰砰作响。一起看个综艺，祝大家周末愉快，下个视频见。哦，太香了！